那么我们的这个 Spring 加 JK 的整合呢就成功了啊。那么当我们做到这一步也成功了之后呢，我们接下来呢就要集成什么呢？对Struts进行集成了啊。好，那么对Struts进行集成呢，我们要把Struts用到的一些大文件呢拷贝进来。好，把这些文件呢这个文件就别拷了啊，这已经有了。好，我们呢粘贴到这个 libmove 底下。那么怎么集成呢？那么它的集成过程实际上和这个 Spring 加 Hibernate 的集成过程加Struts的集成过程是非常相似的啊。首先呢，我们也要配置一下通过一个 listen 的就监听器来在 Vivo 应用里面启动 Spring 容器。好，我们呢也把这一段在 Vivo 应用中16化 Spring 容器我们也把这一段拷回来。那么第一项呢是用于指定Spring 它的配置文件所在的地方。那么我们前面在集成 Spring 加 Hibernate 的时候说过，那么它默认是从什么时候寻找这配置文件呢？是从网站的根目录对吧？寻找这个配置文件的。那么如果我们让它从累路径底下寻找这配置文件呢，我们可以前面加一个什么 class path 对不对？指定让它从累路径底下寻找配置文件。然后呢，我们再通过一个 listen 的来怎么样来对 Spring 容器进行实例化。那么这个 listen 的呢前面也给大家介绍过了。那么这个类里面做的工作呢，实际上是怎么样？实际上就是把 Spring 容器实例化之后呢，然后把它放到一个什么 application 这个范围里面去，对不对？那么以后呢，我们的 Vivo 应用呢就可以直接去得到这个实例好，那么这一步呢是让 Spring 在 Vivo 中由 Vivo 应用进行实例化的。好，我们接下来呢再配置 Struts。那么 Struts 的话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呢通过一个 servlet 对它进行配置。好，那么这时候呢这个需要配置的地方呢已经配好了，我们接下来要写Struts的配置文件。那么这配置文件呢，我们可以从原先的项目中拷贝一个配置模板过来。好，我们呢把一些先用不到的数据呢，先把它删掉它。那么这里面呢，我们呢就通过一个 controller 有个控制器，通过这个控制器呢我们就可以把什么呢？把 Struts 里面的 action 直接交给 Spring 容器管理了那么我们在这个源代码里面呢创建一个 action。我们把这个 action 呢交给 Spring 管理。
这里面我们定义 person list， 通过 name 属性来定义这个病的名称。然后呢，根据要求啊，我们呢这个是 JAS 里面的这个 pass 属性啊，要跟我们的 action， 要跟我们这个病的名称怎么样？要相同啊。也就是说，我们这边的配置的名称呢，和我们这边的名称啊是一致的啊。那么这样的话啊，这个控制器呢啊才能够寻找到这个病。那么关于这个类啊，它里面的一些执行细节呢啊，前面在介绍这个Spring 在 Hibernate 的时候已经给大家讲了啊。那么这里呢就不再讲了。我们再定一个 forward list 啊，这边的定义呢和前面和 Hibernate 的时候啊使用的是一样的啊，和集成 Hibernate 使用。我们把这个 JSP 呢拷贝过来。好，那么这里上呢有一个 person list， 我们呢这个 pass 啊。我们指定了这个导向，然后在这里面呢，大家可以看到啊，那么这里面直接把它循环，把那个所有 person 呢打印出来。好，那么在我们这边呢，我们也干同样的事情啊，就是说我们呢获取到所有的记录，然后把它放到一个 request 方面去。因为我们这个病呢已经交给了 Spring 管理，所以呢我们可以直接使用 Spring 的依赖注功能啊，把这右病呢给它注进来。这里面我们去调用它的 get persons， 好，当我们调这个业务方法的时候呢，我们也忘了一个啊，忘了什么啊？单元测试，我们应该先进测试这个方法啊，再调用。所以这地方呢，我们也要先进行单元测试。把这个名称呢打印出来。OK， 我们呢先执行这个单元测试啊，先确定这个业务方法没有问题，我们才在 Vivo 里面使用。好，打印出来，证明这个方法是没有问题啊。那么既然没有问题的话，我们就可以很放心的使用了啊。那么以后出问题的话，我们的这个排错呢就可以怎么样啊？就可以把那个右层这块排除掉，对不对？把那个什么，把重点放在你的 Vivo 这一层啊，也就是 JAS 这一块啊。好，那么大家看到我们的配置呢已经完了啊，已经完了。我们现在就来运行一下我们的应用啊。那么我们请求这个路径的时候，那么这时候呢可以先到这个
action servlet， 然后 action servlet 呢就会到这个控制器。那么到了这个请求控制器呢，这请求控制器会到 Spring 容器里面啊去寻找跟这个请求路径匹配的这个病的名称啊，如果寻找到，然后呢就采用这个 action 啊为用户的请求呢服务。那么它是这么一个流程的啊。好，我们现在就来运行一下我们的应用。好，这个启动呢已经完成啊，从控台上面呢我们没有看到错误信息啊。那么好，我们现在呢数库里面只有一条记录啊。那么我们看看页面上是否把这条记录呢打印出来。那么大家看到啊，我们的集成呢很顺利啊，成功了。那么同样啊，这个是 JAS 啊，它也在我们这个地方啊，也存在一个什么问题呢？乱码问题，对不对？那么我们呢可以采用一个 filter 啊来解决这个乱码问题。那么之前呢给大家介绍这个 Spring 加 Hibernate 的时候呢，已经给大家介绍过了。那么我们通过这个 filter 呢，我们就可以解决是 JAS 啊中文乱码的问题。这里呢就不给大家演示了啊，因为前面在集成 Spring 加 Hibernate 的时候已经给大家演示过。好，那么我们呢还有一个问题要解决。那么前面呢我们在集成这 Spring 加 Hibernate 的时候，我们为了解决 Hibernate 里面的因 session 被关闭导致的延迟加载例外，那么我们呢是通过一个 filter 来实现的。也就是说，我们把这个 session 呢在在4这一层打开。那么在4这一层打开之后呢，那么它横跨这个 servlet 和 JSP 啊。那么所以在 JSP 里面呢访问到这个延期属性的时候这个 session 呢还没有被关闭，所以说它能够正确的获得到数据。那么我们通过这个 filter 可以实现可以解决这个因 session 关闭导致的延迟初始化例外。那么在我们这个地方呢，因为我们使用的是什么 JPA 对不对？那么我们呢也可以使用同样的功能来解决这个 JPA 因这个 Entity Manager 对象关闭而导致的这个延迟初始化例外。好，那么 JPA 里面是怎么样解决这个问题的呢？那么它也是使用了Hibernate 提供的这个 Spring 提供了一个 Open Entity Manager in View 这个过滤器来解决这个问题。那么大家可以看到，那么这个类呢是 Spring 专门用来解决 JPA in session 应该这里面正确来说因什么 Entity Manager 关闭导致的延迟加载例外问题那么以后你们在开发的时候这
这个类啊，这个过滤器啊是可以帮你们不少忙啊，最起码让你们的开发工作呢这个处理这个延迟例外这种问题呢变得更简单了啊。好，我们呢把这段代码拷贝过来。好，这时候呢，我们通过这两个过滤器啊，第一个解决了这个是 JAS 1.3这个乱码问题，第二个呢解决了这个 Entity Manager 被关闭导致的这个延迟初始化例外这个问题啊，我们都可以进行解决了。那么好，我们呢再做一个业务功能啊，我们这个业务功能呢就专门添加人员到数库的。我们这页面呢从原先的这个Spring 加 Hibernate 里面拷贝这个文件过来。那么这个文件呢大家可以看到啊，它提交到 Person Manager， 那么 Person Manager 呢这个 action 并不存在，我们可以从原先的这个地方拷贝过来。那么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封闭呢还不存在，我们呢再把它拷过来。那大家会看到这里面呢我们有一个方法那么添加方法专门用来处理这个添加动作的。那么这里面呢通过这个依赖注把这个 Person Service 这个bin呢业务bin呢注入进来了，然后调用它的 save 方法进行保存。那么这个是封闭呢我们这个拷过来了。那么这个它的定义呢是这样的。那么我们现在要把这个 action 呢也要交给 Spring 管理。那么这时候呢，我们就把这个 bin 呢，也就是把这个 action 呢交给 Spring 管理了。那么我们在 JAS 配置文件里面呢，我们再配一下我们用到了一个封闭，在这里面呢，我们是要把这封闭配一下。封闭的名称呢是这个建议大家在敲这个的时候还是拷贝因为很多同学在敲的时候他就敲错了导致一些很难排错的这一些问题所以还建议大家在写这个类的时候进行 copy 一下好。
那么这里面 master 呢和这里面的 master 啊要一样啊，大家注意。好，我们这边呢导向到了一个 master 点 JSP， 这个 JSP 呢已经存在了啊，大家注意。这个 JSP 就是这个 JSP 啊已经存在了。那么好，我们这个 action 呢啊已经配好了。那么我们这个 bin 呢也已经配好了这个 action。然后这地方呢主页呢大家可以看到啊，在这个主页里面我们有个封bin，那么未来有个 form 表达啊，那么这个 form 表达呢可以提交到这个 add 方法，也就是说提交到这个 add 方法。那么在这里面呢，从表单里面接收名称这个请求参数啊，然后作为名称付给他。好，那么现在我们来执行一下，我们看看这个添加呢是否成功。好，我们呢运行一下首页。这个 JSP 放错地方啊，我们放在这个地方。好，我们再运行一下。好 ，OK， 这时候呢，我们再敲一个。好，我们点提交，我们看看这个数据添加到数据库没？添加成功，我们刷新一下数据库，章名添加进去了，对不对？那么我们这业务功能呢已经实现了啊。当然，大家也可以完成这个什么查找这个什么分页，对不对？这些功能啊。那么在这里呢就不给它演示了。那么另外还有一个问题，什么问题呢？我们知道是 JAS1 啊，是 JAS1，它的 action 是线程安全的吗？不是线程安全，也就是说我们后面也就是说多个请求，它访问的都是什么？都是同一个 action 对象，对不对？那么我们要解决这个线程安全问题，我们可以怎么样解决呢？我们知道，因为出现线程安全，是因为多个用户就多个请求，它访问的使用的都是什么同一个 action 对象，对不对？才会导致这个问题。那么我们有没有办法说让每一个请求都由一个新的这个 action 对象来为它服务呢？每一个请求由一个新的 action 来为它服务。我们知道是2它是这样的，是2是每个请求有一个什么？有一个新的 action 为它服务的。那么在我们1里面呢它是不提供的，但是呢如果说我们把这个 action 交给了 Spring 管理之后，我们就能够实现这种业务需求啊，也就是说可以解决这个线程安全问题，怎么样呢？大家想想，通过什么？对的，大家很好啊，能想到这个，通过 scope 什么呢 ？prototype。那么这时候呢这个请求处理器每次从 Spring 容器里面取得这个对象的时候，它都会怎么样啊？它都会创建一个新的 action 为它服务，对不对？都会得到一个新的对象为它服务啊。那么所以说在这里面呢大家可以把所有的 action它的主用域范围呢设成圆形那么这样的话可以解决1这个线程action 对象线程安全的问题但在咱们这个应用中我们并不存在这个问题，为什么？在咱们这个 action 我们都没有保存什么为某一个用户保存它的专有信息，对不对？所以我们不存在这个问题就是说没有必要做这个就是解决这个线程安全问题，因为我们压根就没有保存某个用户的信息。
那么好，我们的 JPA 啊加 Spring 加 Hibernation 啊加这个 Struts 呢已经集成好了啊。